人肉肉好吃。可以不吃了吧？这里也有骨头。这个是恐龙的骨头哎。多威啊！很认真在画画。哦，要画的一根，我看到有一个黄色的骨头，那还有其他的也要一起，要画很多个骨头。哇，这次伊伊拿蓝色的蜡笔，哇，这是他的头吧？嗯，啊，怎么画一个这样子？这样是什么？还没有画好。等一下哦，等一下，我帮他换个眼球。再换一个眼球吗？这样才可以看到路。是啊，再换一个恐龙画。我会画的。画一点点而已，这个要画很小颗，很小颗。你要给它全部都画起来。嗯。它的眼睛。对呀、啊，那个是眼睛吧？这是把它合体起来的。对。这个全部都是它的骨头。这是他的尾巴。对呀、啊，那是他的尾巴。这是他的脚印。他的脚，对，他的香港脚。